等着我这就去净化。我这就去净化。我的哥，你能净化呀？你早说呀！我的妈呀，那净化不直接特爆了吗？那半个的，那一半的特爆，那照样厉害呀，兄弟们！风流哥，我没有不理你的，没有。看着大哥净化，好嘞，看着哥净化。我的个娘啊！但是大哥好像忘了，变身只有3分钟的事了，所以……我的妈，都会这个从天而降的嘴法，现在是，哎呦，我的个妈呀！这了，快，看，原来那大哥身上有伤了，妈呀，他站那干嘛呀？这是在酝酿吗？